香柳和景都一眼识破了小六的女子真身，为何只有枪炫傻傻看不出？这个问题被网友问疯了，解答的博主也不少，但是都没有切到本质答案。小六在清水镇捡回了只剩下半条命的涂山锦，细心照顾他，为他治伤、洗澡、洗头，锦开始连药都喝不进去，小六就用手指蘸着药膏抹在他爹嘴上，锦却猛地含住了小六的手指。半年以后，锦渐渐恢复，小六又一次抱他去洗澡，因为他已经自己能动，而且小六很清楚，因为受过酷刑，他很排斥肢体接触。小六递给他一块抹布，让他自己洗吧。小六先是一直看着他搓洗身体，等擦到双腿之间时，小六却突然扭过了头，用力啃着鸭脖子，发出咔嚓咔嚓的声音。景睁开眼睛，看到阳光透过窗户映照着小六，他脸颊发红，好似带着淡淡血晕的美玉。这一刻，景断定了小六是个女子。等景洗完澡，小六把他抱回榻上，没有像往常一样给他穿衣服，反而匆匆跑了出去。景更加认定了自己的直觉是正确的。虽然神族妖族之间变换容貌，灵力高强的人会一眼识破，但是小六的容貌不是变换的，而是用了驻颜花。驻颜花的功能可以使人容颜永驻，也可以让人随心所欲地变化容貌而不被识破。这驻颜花是当年小妖的父亲蚩尤在玉山比武大会上迎来送给他的母亲阿恒的。阿恒和少昊又齐心用心头血把驻颜花封印在了小妖的额间，所以枪炫找小妖凭的就是这枚驻颜花的桃花胎记。因此，尽管仅是九尾狐后裔，最擅长的就是变化和识破别人的变化，却看不破小六的真眼，只能凭直觉去感受。香柳断定小六是女子，其实也是凭的直觉，不过她是凭的肥肥的直觉。灵兽肥肥生性机敏警觉，猎人根本抓不到她，但是她有一个特点，就是听不得少女忧伤的歌声，只要听到便会情不自禁地跑出来安慰那伤心的少女。小六坐在河边的石头上，散开头发，边梳理边唱歌，把肥肥引了出来。像刘锦平这一点就已经断定了小六是个女子，也因此他才没有当场杀了这个擅闯禁地的不速之客，因为他已经对这个鬼怪机灵撒泼耍赖的小女子动了心。枪炫和小妖青梅竹马，小时候在一个碗里吃饭，一张床上睡觉，亲人遇难时抱在一起哭，是和小妖最亲密的人。也正因此，枪炫的脑海里深深印着小妖童年的样子，那是他最亲爱最可爱的妹妹，完全和油嘴滑舌市井无赖的文小六不搭嘎。所以尽管小六两次舍命救他，他也只是认为他和香柳是一伙的，救他只是隐藏一个更大的阴谋。而且他说起自己的过去，小六也没什么反应，尤其是当他拿出狐狸尾巴，小六仍不为所动。再者，枪炫的身份特殊，从小生活在阴谋中，他只提防别人，小六几次三番和他作对，他怎么分心去感受一个运用灵力去看也只是个男人的人是否是自己一直在寻找的妹妹呢？其实就连桑田都认出小六是女子了，要不然他不会知道小六在河边洗碗一直洗不完，是在等十七。晚上十七一直在河边散步，也是在等小六。要不是认出小六是女子，而且看出他和十七的关系，他也不会对小六说，心变得又冷又硬，可以隔绝痛苦，但同时也隔绝了欢乐。